你好，这里是张林视野。咳嗽声响彻春运列车，这是从国内刚刚传出的一则视频，录下了正在行驶的中国春运动车。里面呢是一片从不中断的咳嗽声音，此起彼伏，这实在是太恐怖了。春运列车呢，现在在中国简直就是病毒列车，到处播撒病毒。任何人只要上了春运列车，我可以保证你不是100%，也是90%会感染上中国病毒。因为中国的农民工呢多达几亿人，一年累到头，每天呢工作12个小时，只有在春节的时候才有一次放假，才能回家探望父母或者与妻儿同住在一起。所以呢，但是这一回呢，他们赶回家带给亲人的主要礼物，恐怕就是新冠病毒。美国媒体早就指出，春节将是中国病毒大规模传播的一个高潮，数以亿计的农民工会把病毒传给年迈的父母，让大量中国老人一命呜呼。所以今年的中国春运列车几乎就是死亡列车。这番疫情，中国到底死亡多少人，已经成为人们越来越关注的问题。有一个这个网络的这个通讯说呢，东莞的一个朋友呢，他是江西的彭泽人，他的同学呢，这个是在火葬场工作。他说呢，这个县12月份呢，死亡了6117人，这是火化的数目，没火化的还不在此列。而往常呢，12月份的死亡呢，不超过100人。所以说呢，依据这个呢，这个网络上著名的这个网友呢，范世贵先生，他计算了一下，他说中国呢总共有2843个县级单位，也就将近3000个区县单位。12月总死亡人数呢，大约可以用这个数目乘以这个6000人。那么呢，他说这个数据就高达1700万人。而正常情况下，每月死亡人数呢只有86万，那是合乎实际的。这个数目呢，令人非常震惊。这也就意味着中国这一番疫情过去已经死了的或者即将死去的人数呢，可能多达数千万。其实呢，中国疫情到底死多少人，谁也不知道，因为中国老人这个病死，中国并不计算在疫情死亡数据里。实际上，尽管这大部分死亡都跟这个新冠病毒有关，但是中国呢采用它独特的计数方法，所以说呢，它就是否认了这些死亡跟这个疫情相关。中国民间呢也不可能有独立的统计调查，因为中共基本上不允许任何独立的民间组织在中国存在。可以这么说呢，只要你敢于在任何一个方面与政府的这个公布的数据不同，你就会很快遭到调查，遭到清洗，遭到打击，甚至锒铛入狱。比如上个世纪60年代的大饥荒，到底死了多少人？中共迄今为止都没有正式公布统计数据。一般认为大约有4000万到6000万人被活活饿毙。而从公安部泄密出来的数据呢，是9600万中国人因为饥饿而死，导致的营养不良或者以及病死。反正呢，中国人命如蝼蚁，死了跟活着没人在乎。我们知道这个纳粹大屠杀呢，死了600万犹太人。犹太人呢，在全世界就是说呢，控诉了数十年，直到现在，在华盛顿、在以色列、在世界许多地方，都有大屠杀纪念馆。至于相关的文字呢，那简直可以说是汗如烟海来纪念大屠杀犹太人的死亡。但是几千万中国人死了呢，这个世界一点动静都没有，因为中国人自己都不在乎，谁会在乎呢？比如说这个60年代大饥荒也好，这一次的瘟疫也好，
假如是死了几千万头牛马的话呢，中共会很心疼，毕竟呢牛马还值点钱，而死了几千万中国人，中共只当是死了几千万只蚂蚁，谁都假装看不见。中国人自己其实也不在乎死了多少人，尤其死的现在是几千万都是老人，需要他们照顾的，让他们厌烦的。就是他们的胎儿，中国人更在乎呢是自己的孩子，但是呢，就像计划生育，死了那么多人，中国人也没有太悲伤，可能1个星期以后就忘了。中国计划生育委员会主任赵白鸽曾经骄傲地宣布，计生委曾经给4亿胎儿堕胎，那当然那这是强制的，给你拖到卫生局或者农村的卫生办公室里面。这个手术台上进行的强行堕胎，实际上受到计划生育政策逼迫，父母自己到医院堕胎的数目恐怕要有2倍，8亿。也就是说呢，过去40年来呢，大概有12亿中国胎儿被屠戮。他们基本上都是有生命权的，按照国际的惯例，一般4个月的胎儿就有生命权。那么这么多人被屠戮，又有多少中国人在乎呢？所以这番疫情呢，究竟死了多少中国人，谁也不知道，永远不知道。另外一个重大消息就是美国和欧洲的重大转变，将帮助乌克兰收复克里米亚。纽约时报18日引述政府官员的说法，拜登政府正在考虑帮助乌克兰夺回2014年被俄罗斯吞并的克里米亚。这个态度的转变显示出美国政府援助乌克兰对抗侵略正逐渐摆脱过去的自负手脚。多年以来呢，美国虽然一直坚持克里米亚是乌克兰领土，但是拜登政府在乌俄战争的援助问题上一直拒绝提供给乌克兰能够夺回克里米亚的所需要的武器。但是这个立场最近松动了。根据数名要求匿名的美国官员透露，经过几个月来与乌克兰官员的讨论，拜登政府终于开始认为呢，这个乌克兰需要这方面的这个武器装备。美国官员和专家认为呢，虽然仍然存在着这个克里姆林宫使用核武器报复的风险，但是呢，大家对这方面的担心正在越来越少。纽约时报指出呢，拜登政府态度的转变呢，这个是非常明显的。一开始呢，提供毒刺导弹的时候都有所顾虑，到了提供爱国者防空系统之后呢，现在呢，逐渐的放开手脚，准备向乌克兰供应大量重武器呢，是一个非常就是激烈的转变。另外呢，这个欧洲态度的小国的态度呢，转变更加明确。比如说瑞典呢开始大规模的军援乌克兰。瑞典媒体报道称，将向乌克兰交付装甲车辆、坦克车辆。另外呢，瑞典还援助乌克兰12台先进的自走炮，这是目前世界上最先进的自走炮。这种自走炮呢，名叫射手，是155毫米的自走炮。瑞典本国只有48辆，但是一口气就援助了乌克兰12辆，很大的手笔。而且呢，这种自走炮的射程呢是30到60公里，超过了俄罗斯一般大炮的射程，而且自动化程度极高，用起来极其方便。此外，法国国防部长称呢，法国正在重新考虑援乌政策，可能要提供勒克莱尔主战坦克，这是法国目前最先进的主战坦克。此外呢，北约小国爱沙尼亚将提供乌克兰约1.13亿欧元的创纪录军事援助，包括数十门155毫米和122毫米的榴弹炮，数千枚炮弹和卡车，以及这个反坦克武器和1000多枚弹药。要知道，爱沙尼亚紧邻俄国呀，他也不害怕俄国报复，而且他的人口只有120万。其实呢，爱沙尼亚人呢是芬兰人的一支，就是说呢，
在古代呢，跟芬兰人是一体的，所以由此也可见，圣彼得堡呢是俄罗斯强行在芬兰人中间侵占的一块地方，硬生生的把芬兰人一分为二。所以呢，爱沙尼亚人跟芬兰人同样都恨透了俄罗斯人，他们决心呢，抓住这个机会，给俄罗斯人以沉重的打击。